地皮自己盖房子。去哪里啊？转转呗，去车站看看有没有下车的女的。朗布拉邦的街道啊。好。这摩托车有没有比国内好？我就是买的国内的国产摩托车，烂的要死了。再给我一次选择的机会，我八辈子也选不选这个摩托车，太烂了。爬个坡都爬不上去哟，穿越丛林，我靠，这他妈的一个人没有啊！这是湄公河河边。崇洋媚外，我是说事实。国内的摩托车，国内的电动车比较好骑吧？国内都骑电动车的，哪有骑摩托车的？很少有人见有人骑摩托车，都是骑电动车。骑电动车省啊，省油啊，省钱呀、啊。